建国百年优良厂商金粹奖的得奖名单出炉了，大爱感恩科技公司以100%的环保纱制品获得了这项殊荣，而且全球首创的纺织品生产履历，让每位消费者对于购买的产品有更多了解。这件朴素的横条纹 Polo 衫制作过程不使用任何化学颜料，100%符合环保节能精神，而全球首创的纺织品生产履历清楚标示整个制作流程和日期，希望借由衣服吊牌传递环保人文新理念。大爱感恩科技所有的来源是来自于全省这些无私奉献的环保菩萨，我们很希望把这些环保菩萨的他们用心的这些努力的成果，我们放在我们的生产履历，让他们知道说每一件衣服的来源有一群无私奉献的人在投入在这样子的一个环保的领域里面。为数众多的环保志工日日夜夜坚守岗位，为了感念志工们无私付出，大爱感恩科技公司运用科技巧思制作了二维条码，只要使用智慧型手机上网，就能观看到温馨的志工影像故事。由这个二维条码能够看出说，哦，原来全台湾一区的环保志工，而且里面还有哪几位代表性的，我们希望把这一些感人的故事能够借着二维条码能够带给所有的购买者，让大家也为爱护地球一起来努力。今年总共有200多家厂商荣获建国百年国家品质金粹奖，大爱感恩科技有幸获奖，更自我启勉，希望串联起所有购买者一同守护地球，同时也为社会公益来努力。大爱新闻萧世杰、邱品豪台北报道。